素食好主意，美味有创意，歌菩萨阿弥陀佛。欢迎收看今天的素食好主意。根据许多素食餐厅老板指出啊，前来享用素食的客人啊，往往看起来比实际年龄还要年轻。那保持青春美丽的秘诀是什么呢？当然就是多吃蔬菜水果。其实只要经常吃素食的人啊，精神血气都非常的饱满，身体充满了活力，那自然就显得年轻光彩。那今天要教大家什么美味的素食料理呢？让我们一起来观赏下面精彩的节目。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要为各位介绍的第一道美食叫做鲜菇炖饭。好，我们都是用很新鲜的菇哈。我们来看看食材有哪些呢？这个是米，这一般的吃完煮的米，但你也可以加一点那个就是糯米，或者也可以哈。要最少要泡三个小时哈。然后这个是起司粉，它是青豆仁，这个高丽菜，那个杏鲍菇。还有那个蘑菇，还有那个香菇，还有一点点有机素火腿，这样做起来就营养非常的均匀。还看看调味有哪些呢？一样的，橄榄油，一点素蚝油，香菇粉，盐，这就是全部炖饭的材料。我们今天一样，我们请到我们的这个同学达人啊，这个来为我们示范这一个叫鲜菇炖饭。对，这个看起来啊，煮起来营养是不是很均衡？其实你一天都不要吃其他，光吃这样一碗炖饭，整天的营养就够了。好，我们来请示范，来先放油啊，给它热锅，这样才时间会够，因为炖饭比较花时间。对，油要多一点点，不然会它炒不开。还有一个。因为这个很好的油没关系，好，来，让它去热一下，我们来开始切这些东西，来，好，来这个啊，好，素火腿一切三好了哈，也不用用很多啊，其实我们拿的素火腿是有机素火腿哈，也很棒，也不用那么多，两条就可以整，对，放回去，因为我们煮的量并不是很多，所以不需要哈。其实还可以再这样子，才不会太大块。要炖饭的话，太大块会整碗饭会觉得很乱啊。好，再一个差不多了啊，再OK差不多了，好，可以把这个大一点，把它切成两块啊。对，对对对啊，这个 OK， 哎，这个同学很利落，你好，这个好，这先放下去煎好了。因为这些煎素火腿，有煎过的素火腿会比较香。把它撑开，香菇我拿几颗，也不用太多，三颗啊，香菇一颗啊，先把它放下去煎啊。火可以大一点点，没关系哈，这样就可以哈。这个香菇切这样就够了，好，切片就可以了，对。切片就可以了，对哈，因为这样做起来哈，这因为菇哈，真的菇做炖饭很好吃啊。你也可以做成，比如说我们以前教过的红菊炖饭呐，其实炖饭你要什么食材都可以啊，也不一定说一定要照我们的食材这样做，你喜欢用什么食材你就，当然不能用青菜叶去做炖饭，那就比较不好了哈，那不然都可以的。你把那边稍微翻一下，好，先把它翻一下，我把它再摇一摇，它就全部对对对对对，然后对对对，那就差不多了哈，把它翻过来，可能用筷子比这个更快，对不对？哎呀，对，好，那没关系，让我帮你切好了。啊，这个什么菇都可以。你用红喜菇，用什么菇，通通可以做炖饭啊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只是啊，随便用两种菇就可以哈。好，差不多了嘛，哈，帮你切。
都不用很多，因为我们并不是做的量太多了，所以不需要很多的这个食材。对对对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个哇，香味都跑出来，对不对？对呀、啊，这样很棒哈，香味都出来了。好，你把它缓过了，这些菇就可以全部倒下去了。炒到菇香了就通通 OK 了哈。好，合作无间。好，这边油比较多，先从这边放下去。来，好，那就可以了。这些豆腐做起来，哇，那个很香哈。油够不够？你要多一点点，不然这边会不大够。因为我们这是非常好的橄榄油，所以。很好，没有关系，没有问题的。差不多，把它炒一炒，炒一炒就可以了哈。好 ，OK。但因为菇的话一定要炒过，没有炒过的菇就不好吃。那种菇腥味。对，真的呀，菇啊，你要其实你要煮很简单哦，你菇啊几种菇都炒一炒，然后加水煮成汤就很好喝的，超好喝的。这样差不多了。也不用说一定要炒到什么，只要你有炒过的话，它就不会有那种味道，真的很棒。好，等一下高丽菜又加一点，好，这样的话差不多了，它菇拌一拌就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。好，可以的，可以的，差不多可以的哈。好，这个等一下哈。好，通通给它下去也没关系的。那然后呢，炒一下哈，炒一下的话哈，我们把它这个加一些高汤，好，我们就来放米了。好 ，OK， 放高汤可以了，放高汤。其实炖饭就很简单了，就是人家刚才煮咸梅啊，煮卡扣子哈，比较浓稠一点就对了，多一点。哎，好好好，这样可以了哈。好，好，来。加这个，用铲子比较好加的。好，炖饭哈，啊，其实炖饭哈，用米哦下去炒，用是炒，边炒边撒水。你没有高汤的话，你就撒水一样的哈。好，我看大一点哈，这个，加一点水在这里面就可以了。对对对，啊，其实这米已经是煮成八分熟的嘛哈，所以。它很快就会被你炒熟了，哎，对对对，好 ，OK， 啊，你就可以用那铲子炒，炒米，啊，炒到水，因为我们为什么要这样炒呢？慢慢的、慢慢的将那个汤汁哈，给那个米粒都吸收了，哇，这个就好吃，而且营养好。有时候啊，老人呐、啊、或者小孩了哈，伊不爱配菜，哈，你要把很多菜哈都加在里面。哦，他没感觉啊，但是这营养就非常非常的足够。那因为这个米啊比较湿、嗯、比较软，所以在炒的时候啊，尽量锅铲在底下翻动。哦，对对对对对对。要不然那个米会戳破，那口感上面会变得比较糊、比较烂一点。对对对，哇，你看那么小，经验就很好，加油。然后等汤汁吸得差不多，差不多再加汤。对对对对对，你看这同学有多油哈，对不对哈？再加汤汁，再多一点点还可以，要不然你炒中间的饭啊，中间会炒不匀，再多一点水哈。哇，这个炖饭看起来是哈，又做起来又很简单，对不对？但营养又非常好。好，那我们是做有一点西式的炖饭，所以你这个炖饭你要做什么样都可以。你要做中式的也可以，中式的就像炒饭一样做稀一点而已嘛，对不对？啊，西式的呢，我要加一点那个鲜奶油啊，加一点起司，就是西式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其实起司对人体也是哈帮助很大。好，这个哈，青豆也可以放下去了哈。好，不用全部放，会太多哈。好，水太少了哈，赶快再给它高汤。高汤再下。对对对，放下去，嗯，对对对，这样好，来这边，好这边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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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继续炒，继续炒，好，嗯，继续炒，
就是不要太大的火，就是让它慢慢慢慢的换哈米粒哈，都把那个汁都吸进去。哦，啊，你的老人吃的话啊，他都不用吃的，哎呀，什么硬的吃不下，什么吃不下，通通不会，啊，就做的很好很好的哈，一个做法，啊，很好吃又营养，啊，对对对，你铲的时候哈，尽量把它摊平，让它每一颗米粒都能够有吸到下面的水，嘿，对对对对，好，那再加一点水，好，再加一点水，来。这样连续几次加水就差不多了啦，哎，对对对，连续几次加水就差不多了哈，哎哎，对对对，所以因为这是靠水来哈，把那个就是那个高汤来把这些哈，好，在我们煸炒，我可以边加一点那个香菇粉啊，来香菇粉，因为这个香菇也是非常好，很多种菇，通通完全没有加任何的东西去做成的。所以多吃也没什么关系。好，一点点盐，好，一点点盐。这个是九蒸九晒的盐，非常好。好，来，我们加一滴点点酱，素蚝油，会能够提比较能够提味，而且看起来不会那么白白的，刚才没啥好吃哈，一滴滴就好了哈。好 ，OK， 好，再来呢 ，cheese 粉。放起司放下一点点好去炒，但是呢，可以再加一滴滴水，好，再加一滴滴水，起司放一半，然后一半可以撒在上面，好，那全部放下去，全部放，因为这很会吸水的，好，再一个，好，这差不多了，好，再把起司粉撒下去，因为这样里面才会全部融入那个起司粉哈，我们这个是以好吃为主啦。所以哈，我们要做西式的，就是一定要加一点起司粉，这样会很好吃。嗯，这样就 OK 了，差不多了哈，很快吧，要炒一下下就好了。好，应该差不多熟了 ，OK， 可以了，对，可以起锅。好，好，放在这里，这是哈，这个是鲜菇炖饭。那你想吃什么？用什么炖饭？就是材料不一样而已啦，做法都差不多啦。哈，啊，有的人说啊，我擦看嘴臭臭，我被生洗手很酸，你就可以放在电锅煮一煮再下去。但是这样子的话，没有这个效果好，因为这个是煸炒，让它入味哈。你放在电锅煮，你煮好了这样来吸收这个汤汁比较难，还比较不好，所以这样是比较好。来，刚刚家里把整个锅子拿上来。哦，这个炖饭看起来就非常好吃，这个很适合小孩吃，老人吃，哈，哦，啊，其实有时候带便当哦，你带一个这样也很好啊，什么菜都营养都够了，啊，对不对？而且记得您像你们都喜欢很吃那个有一点西式的，对不对？有起司粉，所以你做给学生吃的话，你可以多加一点点起司粉，味道啊，哎，啊，得就好吃点点啊，好了，差不多了。好 ，OK， 那全部放下去的话，好，没关系哈。哦，这个我们这个炖饭是超大盘的，好，均衡营养，对，均衡营养哈，而且它把那个旁边擦一下，擦一下，来，来，擦一下就 OK 了。好，这个炖饭已经完成。炖饭可以再撕一点点，这还不大够撕，起司粉撒一点在上面，是是，哎，汤匙，哦，你看，小小年纪什么道具都取钱，他专属的这个是，未来怎么可以不成大厨呢？一定的，对你有信心，对自己有没有信心？那当然有，对不对？你是很谦虚，我知道。好，我们今天的这个鲜菇炖饭已经完成，请大家做做看。鲜菇炖饭，食材：米、泡过水、起司粉、青豆仁、高丽菜、杏鲍菇、蘑菇、香菇、有机素火腿。调味料：橄榄油、素蚝油、香菇粉、盐。
做法：一、热油锅，一旁将素火腿切块放入锅中煎；二、将所有菇类切片备用；三、将素火腿煎至表面变色后，将所有菇类一同下锅拌炒，紧接着将高丽菜切丝放入拌炒；四、加入高汤或水后，再放入米炒，边炒边洒水，让米吸足了水。米约八分时放入青豆仁，加调味料一至两匙香菇粉，少许盐，少许蚝油提味，视个人口味放起司粉。煮熟时要保持湿润，最后把起司粉撒在炖饭上面即可。在夏天的日子里，要各位介绍一点不一样的饮料，不要到外面乱买。好，看这里哦，我们今天要做的是奶盖绿茶。好，来看这里介绍产品，在这里最重要是冰块，一定要冰块，不然做不了冰品。好，这个是水壶，好，这个叫可爱壶，也就是其实用什么壶都可以啦。好，这个是 shake 杯，你没有 shake 杯，用你那个家里的杯子有盖子都可以。这个是鲜奶油，鲜奶油，这个是杯子，杯子有很多种，你家里方便嘛，你不要说为了做这个要去买杯子，所以这个是杯子。好，然后这个呢是那蜂蜜，果糖也可以，蜂蜜也可以，随便你爱用什么。这个是绿茶，这样做起来就非常好，非常可口的夏天冰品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我们这次又请到，因为这个真的是他是饮料达人，他已经有执照了，对不对？饮料可以做多少种，你知道吗？总共很多种，数不清的。数不清的哈。我以前当过评审，那时候还有加酒，自从吃素以后就不再放弃评审不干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请你做。我们今天是做奶盖绿茶，对，好，请你示范一下。好，拿起这个叫可爱壶。你家里没有这种茶壶，其实用什么都可以的哈。那就把绿茶加下去。茶叶。哎，对，绿茶加下去。那其实有其他的，你们那个冲茶器也可以，因为我们不要为了做一道茶就去买东西嘛，买了一整个家里都那么多不好，所以我们就尽量的用现有家里现有的东西哈。绿茶先冲个，把绿茶冲开，好，放在旁边，好，等一下，大概等个一两分钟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你现在拿出来，这个叫做 shake 杯，雪克杯哈。为什么用这个呢？因为我们绿茶加上，或不管任何茶，你加上这个用这个 shake 的话，里面放冰块的话会充分均匀的。对，而且撞击哈，把充分那个里面的通通还有糖什么都弄得很均匀。好，那加几块？加六块。六块哈，好。六块七块都可以的哈，看你想要加几块啦。假设我们要泡大壶的，那我们就加多一点嘛，对不对？哈，六块七块都没关系的哈。好，我们先把果糖加下去好了，因为这边再等，这边我们才不会浪费时间哈。好的哈，因为我们没有那个量杯，我们就用盖子就好了。阿琪，你在家里，你说这个糖要放多少？看你自己啦，你想要甜一点，你就多放一点嘛，哈。那不想很甜的话，那你就不用放太甜嘛，对不对？再放两个够吧？够，够了哈。好，这个也差不多了，对不对？也差不多哈。那先盖起来，我们用这样过滤，又可以过滤，因为我们没有用那个哈。来，晃一晃，再晃一下，晃一下，搓一搓，那还 OK 啦哈。就这样这么简单，这个是因为这种雪克杯上面有加一个过滤器，比较不会把渣子放下去，对不对？好，你不要八分满，八分满，你打开看看有没有八分满。很烫，好，没关系，小心。对，
我跟你慢慢来，慢慢来，你要前后前后摇，前后才不会哈。哎，对，前后哈，前后，哎，对对对，还可以多一点点，还可以多一点点哈。好，啊，因为太烫了哈。好 ，OK。冰，因为我们这很热，对不对？所以冰块还可以加一点，不然会等一下会不够凉。好，再加一点冰块。其实冰块几块都无所谓，是你自己哈。看你，假如说你这个茶泡久一点，比较冷了，冰块就不用那么多块。哎，好，可以了。好，就这样子哈，盖起来。好，这个放在这里。好 ，OK。记得哈，对对对对对。好，再用里面用冰块来那个撞击所有的材料哈，大概摇几下，你知道吗？20。哎，对对对，啊，来，现在我这个有考过执照，这个一定 OK 的哈，大概摇个20下，好，来 OK， 来，好，就因为我们今天照理讲是应该用可林杯，对不对啊？我们因为没有，我们家里有什么就用什么啊。还有一点点杂质，因为我们没有那种真正的过滤壶，有一点杂质哈，没关系，好，这个会太满了一点吧，好，倒一点点出来，因为我们还要加奶油，好不好？好的，加一点点，倒一点点出来哈，倒一点点出来，好，好，加个两块冰块，但这个茶才会好喝，因为夏天对不对啊？就是要冰的。不然是照理讲是现成出来那就够了，好哈 ，OK， 好，加上奶油，这一份奶油可以做很久，大家用的时候一定要晃一晃，晃一晃才能够均匀。而且有的人说啊，我记得那时候当评审，大家说哎，老师怎么，他挤不起来，他不知道，因为这边有一个好凹槽的地方，从这边一压就通 ，OK， 你注意看他怎么做啊，哎，对对，把它涂在手，年轻人最喜欢喝的哈。好 ，OK， 来，好，吸管，哎，吸管插下去，好，这一边完成，要不要？好，有的人说我要换一颗绿茶，换一颗樱桃都可以，你要不要换？随便你啊。这个叫一杯完整做好的奶盖绿茶，你会做吗？试试看。奶盖绿茶材料：冰块、水壶、雪克杯、鲜奶油、蜂蜜、绿茶叶。做法：一、先将绿茶用热水冲泡开；二、将冰块放入雪克杯中，视个人口味加入蜂蜜，倒满绿茶，摇晃杯身来回差不多20下，即可倒入杯子；三、摇晃鲜奶油瓶，再将鲜奶油往绿茶上头挤出即完成。